知道你会不会好奇，浓烟这么大，他怎么还没醒来？事实上，在熟睡时，对外界的视觉、触觉及嗅觉都不比听觉灵敏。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需要安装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的原因。住警器有分侦烟室和定温室两种，房间、客厅、走廊、楼梯请装侦烟室，厨房请装定温室。不论是自行购买还是符合资格领取的，都要记得装上去，五增价5波比。